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Wet Wet， 我是 Kenner， 我是 Milo， 我们是战剑客，耶！ Yeah， 那今天呢非常特别，那特别在哪里呢？特别是我们收到了一份非常特别的礼物，是惊喜，惊喜，惊喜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做这个礼物的开箱的惊喜，到底是什么礼物呢？哒啦！我们真的收到礼物，是我们真的收到礼物，而且这个礼物呢，其实就是。那因为之前我们在做深深的影片的时候呢，就有提过，因为我是很喜欢收藏 CD 的人，那我就去买深深的这个去找深深的专辑，可是我找不到，在马来西亚。那可是有网友说，其实马来西亚有的，你去找。我在吉隆坡有限我能去到的地方哦，我都找完了，真的是找不到。那就有一个声明呢，他就信息来说，给我你的地址吧，我送给你的。好是吗？不要吧，不好意思吧，不用紧，那给我地址，我就送给你。结果他就真的是从中国送过来了。他，我要非常的感谢他，他是二哈的信仰之月。谢谢，谢谢你，谢谢。那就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就要做这个开箱。那其实呢，很好笑的。真的，我们其实刚刚已经拍了一轮，已经开箱完了，已经开箱完了，结果发现没有录到。要不要去 check 一下，看现在有没有录？有，该 check 了，有录到。所以其实我们已经看了的。那我们现在又照相照的，走宅了我们。OK， 傻了好像是。OK， 不行。那就给大家看一看，他 send 来的，我们就可以。我人生第一次收到有人从外国寄过来送东西给我，是吗？也不是我啦，就是我们。我第一次说我没有从外国收过礼物，我有自己买过东西从外国来，可是没有自己从外国收过。我收过，也是送我CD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。成为第一个送我而且送我们三剑客的礼物的人，三剑客我们三，做了半年，然后第一次收到这个，所以这是哒啦，耶！深深的第一张专辑 ，Oh my God， 周深的深，其实刚才是有东西包着的，我猜过了，那这是周深的第一张专辑，是非常美的一个专辑，是摸上去质感还蛮好，非常好，哇！而且我们有提到，我蛮喜欢这样子的一个设计的风格。像那种绘本的，是那吉米的画风，然后里面有十首歌曲，我们只听过一首大鱼，然后其他的那九首歌我们都没有。没有，我觉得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排得下咯，是我们的 reaction 的歌单就可以 relax。像声迷们可以在下面留言说，这张专辑里面有什么歌是你们很想推荐让我们去听的，就是大鱼之后你一定要听的是这一首歌。有人叫我们听浅浅，因为浅深深哥哥我也听过啊，我看很多人讲浅浅哦，哥哥也是有人写过这样，真的是非常美，会本谢谢你。谢谢我因为所以这张 CD 呢就是我收啦。对 okay, 就是做了他家的。有空的时候，你们想听，我就借你听一个月。对啊，我们去你家听啊，就一起听。我没有在听的，我完全没有东西可以听。是哦，没有 CD 机。我没有 CD 机，我车也不能。我还有的。我很 old school 的，我家就是听 CD 的。如果你们以后想送礼物，可以送三份。很好意思讲。送 CD 的话就两份这样，除非你送 IU 的 CD。这样你就收一份就好了。哎呀，自己偶像的 CD 自己买啊！这种东西多不会嫌多的。我真的是要去买的，我真的是买不到，真的是谢谢。如果周深听说要出第二张专辑了，这里有话没？如果这里有的话，一定要去买的。OK， 好，谢谢二哈的信仰之约，谢谢你。然后接下来我们也做更多周深的 reaction video 给大家了。OK， 好，今天到这里，拜拜。